一支动圈麦可以无线手持使用，你见过吗？它可以同时支持 USB、XLR、有线3种连接模式，这就有点不一样了。如果你现在正在纠结如何提升视频的声音品质，如何提升播客的声音质量，桌面、相机、声卡、外录到底要买几支麦？看完这期视频，或许你就会有答案了。闪客的 PD200W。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 BRBD 的频道。这期我们聊聊这支全球首款无线动圈麦克风 PD200W， 看看它到底解决了哪些我们在实际应用场景中真实遇到的录音问题，以及为什么我会说它是一支能从入门一路用到进阶的麦克风。建议你的桌面也留一个位置给它。我这2年的主力机基本就是索尼的 HM4 和 HS3， 平时在家拍 A-roll 录播客，甚至开会，加上出门拍访谈、小型纪录片等等。对于麦克风的诉求其实很简单，首先声音要靠谱，其次环境没有那么完美也能用，不要场景一换我就要把整个声音系统推倒重来。以前我的方案是桌面一支 USB 麦，外出带一套无线领夹麦，如果想走 XLR 声卡就再加一支动圈或者电容。设备一多线也多，每一次换场景整套东西就得重新搭一遍，尤其是视频播客经常要室内做播、户外走访、连轴转，以前换一次场景光理线调设备就得花个10来分钟，但现在用上了 PD200W， 完全就不用折腾。我们先把 PD200 的底层逻辑说清楚，它本质上是一支大振膜动圈麦，只不过被做成了一个全能选手。动圈的好处是很适合大多数创作者的真实环境，它的环境要求没有那么苛刻，不需要一间特别安静、贴满吸音棉的房间，普通卧室、书房、客厅，哪怕有一点空调声、键盘声也无妨。只要你人靠近麦克风，说话的位置控制好，出来的声音都会比机内耳机麦那种要稳定的很多。PD200W 用的是一颗30毫米的大尺寸定制人声动圈单元，简单理解就是振膜面积比我们平时见到的小振膜领夹麦要大上1圈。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 BRBD 的频道。如果你还没有关注这个频道，记得点一个关注再走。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用，可以先收藏再进行观看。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 BRBD 的频道。如果你还没有关注这个频道，可以点一个关注再走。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有用，记得先点收藏再进行观看。振膜大带来的直观感受就是人声更厚一点，更有肉感，底噪更干净，同时最大声压级能扛到128dB， 你的情绪稍微高一点，说话声音大一点，不至于一喊就爆。数字部分是48千赫兹24比特的采样规格，对于播客、直播、配音而言，这个级别已经足够让你在后期有空间拉。而真正让这支麦更有意思的地方是它把3种连接方式塞进了一支麦里，每一种都不是摆设，而是对应了你不同的使用场景。 USB 模式插电脑就能用， XLR 模式留给想玩声卡调音台的阶段，无线模式则是直接把一个桌面麦克风变成能在屋里拿着随意走动的手持麦。先说这支麦最特别的一点，无线。PD200W 直接把 2.4 数字无线塞进了这支麦克风里，配一个小小的 USB-C 接收器，接收器插到电脑、平板、手机甚至相机的适配器里，麦克风一开机自动配对，你就获得了一套无线声卡。更关键的是，这是双向的音频链路，麦克风的声音飞到接收器，再进设备，同时设备里的声音又能回传到麦克风的耳机口，你可以戴着耳机在房间里走来走去的录音，一根线都不用插。实际使用的时候，在室内、办公室这种环境，我一边走一边说，延迟感不会影响对口型，听感上就是正常说话。官方给的空旷距离是50米级别，如果你日常在房间里录播客、直播、录课，根本也用不到那么远。续航这一点也比较放心，关掉灯它还能干很久，属于充一次电就忘记它的状态。接收器通过 3.5 毫米转接线接到相机，你的相机就把这套无线系统当成普通的外接麦用。你在画面里拿着 PD200W 当做手持麦，收的是动圈的声音，
对于做采访、街头随机聊天乃至活动现场，这种组合都比机顶的腔麦或者常规的1:2要好控制很多，而且来回递麦的那种自然状态本身也很适合镜头。双人场景下，一个接收器还能同时连接2只 PD200W， 变成动圈的1:2。对于播客、访谈、双人直播来说，这就相当于你有了左右2个声道，左边是你，右边是嘉宾，后期直接分轨，各自调各自的音量、EQ 压缩，灵活度比2个人挤在一个麦上要舒服太多。然后说 USB， 日常你在用电脑的场景，基本上就是一根 USB-C 线就能解决所有问题。插上电脑，它会被识别成一个独立的音频设备，你可以直接在直播软件、录音软件、会议软件里选择它。麦克风底部有一个耳机监听口，你插上一条监听耳机，就能零延迟的听到自己的声音，同时还能听到电脑里的系统声音、BGM、游戏声音，对方说话都在一条线上解决。对于刚起步的主播、播客、远程办公的人们来说，这是门槛最低的一种用法，不用懂声卡，不用折腾驱动，插上就能干活。视频播客的坐播、口播、双人远程连线访谈都常用这个模式。零延迟监听能避免你在说话时语速过快，音量忽大忽小，后期不用反复的调整声线，剪片子的效率直接翻倍。而且独立音频设备不会和电脑外放串音，录出来的人声更干净。最后是 XLR， 底部给了你一个标准的卡顿口，这个口的意义在于不会把你锁死在 USB 的小白链路里。你以后真的想玩深一点，买一块前端更好的声卡、前级、调音台， PD200W 立刻就会变成一只纯粹的动圈话筒，直接走模拟音频通道。这时候数字部分就可以先放一边，你用什么采样率、录音格式，全看你的声卡和宿主软件。唯一需要注意的是，动圈本身输出偏低，如果你想 XLR 直插那种小录音笔或者相机的 3.5 毫米接口，很可能会出现声音小、底噪大的情况。最好还是配一个底噪干净、增益足够的前端设备，这样才能把动圈的优势发挥出来。软件这一块，闪客给 PD200W 做了一个 MonoLink 的控制软件，对于不想研究复杂音频插件的人，这算是一条比较友好的路。你可以在里面调整麦克风的增益、耳机的音量，打开或关闭 AI 降噪，选择不同的音色预设，甚至简单动一动 EQ， 这些都可以在这个软件里做微调，简单实用，给个好评。AI 降噪这一块更多的是给真实环境兜底用的，很多朋友现在的居住环境有空调、有电脑的风扇，楼下有车声，所以想让声音彻底干净几乎不现实。动圈本身就对环境不那么敏感，再加上一点 AI 降噪，可以帮你把底噪、远处的杂音压到一个不会抢戏的地步。它不是什么多牛的科技与狠活，不可能把菜市场变成录音棚，但对于大部分不够完美但还能用的环境是有明显帮助的。外观上 PD200W 也有一点小心思，底部有一圈 RGB 灯，静音的时候可以变色提醒。平时你也可以根据自己桌面的风格去调一个颜色，对于声音没有任何影响，但对画面整体的感官是加分的。观众一眼就知道你是有认真布置过这套桌面的人。把这些细节都回放到具体的场景里看，你大概会这么用它。在家对着电脑录播客、录课程、开会，你就直接用 USB 插电脑，省心。要做访谈节目、走动式讲解就开无线，接收器插在相机或者录音机的那一头，人拿着麦边走边 talking。 哪天想认真做一版偏广播感、偏节目感的内容，你可以把它通过 XLR 的接到声卡，再配合一点点压缩和 EQ 去雕琢声音。那么哪些朋友适合认真考虑这支 PD200W？ 如果你现在刚开始做内容，预算有限，不想一下子上声卡，但又希望声音有明显提升，这支麦克风可以当成一个起点。如果你已经有了一点设备基础，平时既要桌面录制，又要出门拍摄，场景切换频繁，不想每次都重新搭一套声音系统，这支麦会帮你省掉很多转来转去的设备。如果你住的环境不那么安静，也不想为了一点点背景噪声去折腾装修，那动圈加上一点 AI 降噪就会比电容更稳定。而且一定程度上来说， PD200W 就是为了视频播客创作者量身定制的麦克风，它解决了视频播客场景多、预算有限、环境不完美、后期想省心的核心痛点，
让你不用在声音设备上花太多心思，就能专注于内容创作和镜头表现。总的来说，闪客的 PD200W 给我的感觉不是那种堆参数的产品，而是一支你真的用起来之后就发现它确实能帮你少带一些设备，少想一些事儿的麦克风。对于视频播客来说，稳定且灵活的声音设备才是刚需。PD200W 不用让你在桌面麦、无线麦、专业动圈麦之间做选择，一直麦就能搞定前期录制到后期输出的全流程，是提升视频播客声音质感的高性价比之选。OK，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依旧，如果你有什么不懂、不会或者更有意思的玩法，欢迎评论区留言，我们下期见。